锵锵三人行，今天这个问题啊，咱们得让刘继鹏老师说一说，因为这是跟这个经济啊，跟这个财政啊关系太密切了。对，什么问题呢？这跟你们教授也有关系。上次把我们说晕了，你今天还让我把我们说晕了。对，那把我们说晕了，能把观众说明白了就行。因为什么呢？这个最近我看你们这个微博上啊，很多人都在传一件事儿，说是这个，你看啊，很多问题本来是很复杂的，比如说养老的这个问题，但是现在都在传一件事儿，说清华一教授，姓杨的，你们肯定知道，姓杨的教授，杨艳随说放出狂言啊，说这说50岁退休，65岁再领退休金，再领养老金，那50岁到65岁这15年应该怎么办呢？说那男的当园丁，女的洗衣服，就有这么，然后完了就引起一番这个痛骂。但是这个骂呢，我也觉得有些人分析啊，说这杨教授啊，实际是个养老金研究的专家，是这个内行啊，内的要是太深了呀，说的那个话呀，就完全外行啊，就只能骂。这是个什么现象？这个现象确实，其实杨教授，我还听过他一次讲座，他的数据啊条理都确实很清楚，但是在这个问题上，这个像五十岁退休，这15年给70-80岁的去当园丁洗脚洗衣服，其实这个想法，我想他可能是就这么一讲，因为他忘了一个，就是普遍的大众和教授之间的差别。另外50-60岁人的心态，其实在我这个印象里，不是我们这个年龄啊，因为我也在这年龄段。对，你也50-60。不是，你让我现在去给70-80的去洗脚洗衣服，我自己心里边也有点不情愿，因为我好不容易到这份儿上了，我正是想让人家给我洗脚的年龄，你说吧，对不是？是吧？我现在钱也有点了，我辛苦一辈子，对，我去做个足底，这享受享受，确实是没错。应该别人给我洗的时候，你再让我给别人洗，我可能也觉得接受不了。但是这句话呢，它产生这个现象，确实引出了一个话题，就是中国在进入一个老年社会。就说如何养老这个问题，要不早点讨论的话，再过几年会成一个社会问题。60岁现在已经突破2亿了，然后到2030年会有4亿，都是3亿，哎，是4亿，是这4亿啊，这超过60岁的这个人口，就说中国会进入老龄社会，已经进入了，现在将要进入的是超老龄社会，就是这么一个叫深度。哦，叫深度老龄社会，它还有一个是超级老龄社会，是分了这么三段啊，分了三段。那你说这事儿，而且呢，我还听说一个什么呢？哎，徐老师，你整天玩微博的，你听见他们说这话题了？我完全听不懂啊！你们讲的这个，我完全听，为什么要50岁退休？你是没有养老金的问题？70多那个拿养老金，这什么意思呢？基本的意思是什么呢？这个里边呢，它是涉及到一个对于老年的界定。还有一个就是老年社会谁来养活他们，那么在这个里边呢，中国的老年的界定啊是60岁，对啊，但是联合国国际上普遍现在65岁，因为这人的年龄寿命都在增加。对，那为什么要50岁退休呢？现在呢就提出来一个啊，关于老年社会之后它有个赡养比的问题，比如刚才文涛提到了说老龄社会的标志是什么？老龄标志就是你老龄的人口占你国家总人口超过7%，这个它叫老龄社会，超过14%叫深度老龄，要超过20%，那就是在啊叫做超级老龄社会。超级老龄啊，所以咱们国家现在处在这老龄社会深度。哎，到2005年就深度了。不，这不用贴标签。2035年，为什么要把人家50岁的人算作老龄？所以他这里边，你听啊，他这个里边有一个连带关系。就在这种情况下呢，就是他今后人老了以后，你拿这个钱啊，应该拿多少？他们就有一个替代率，就是说退休的人拿工资应该是在职的，比如说50%左右。那么这个替代率的背景下呢，他就有一个，你这50的钱谁给你创造以后？那就有一个所谓的赡养比，到那会儿的时候，不是谁给他创造，是他之前几十年的劳动创造的。是啊，
这里边的创造，那你就这是引出的我们关于养老的方式。对啊，你这个创造当中，它社会不是说像你个人那个账号，那就存在你家钱，你富人那是你创造的，你到六十岁你能消耗。当这个社会成一个老龄社会的时候，有一部分钱是社会给你支付的。对啊，社会那人为社会服务的，社会支付的那不很简单吗？可是社会支付的钱，它是从哪儿来呢？他不是说你存的这个钱，只要不给人贪污的话，他就社会的钱就在那里啊。是啊，问题是你还有创造财富啊，就跟你银行的钱要没有人干实体经济，你这银行的钱生不出钱来呀。嗯。所以他就出了一个赡养比，一般的社会了，而且还有一部分社会保障啊。不是，我不管你什么赡养比，为什么要把五十岁的人就是不让他做事情呢？他就是实际上在西方也涉及到这个问题，就是你到多少岁应该退休，是谁来养活你的问题。对啊，你比如我们讲，但为什么要到五十岁呢？你五十岁你就拿你的退休，社会就要给你提供保障了，社会给你提供的保障。没有，为什么要五十岁退休？你听我说，不是，你根本就不理解这个荒唐的前提。我知道，不是，你听我说一个，我的理解是不是错的啊？就是说啊，到了一定程度之后啊。等于这个全社会啊，可能比如说他们说要这杨教授不是也说呢，到某个年度啊，这个老龄人口占到什么，等于两个养一个。对呀、啊，两个人的这个工作呀、啊，要养一个，但是这个工作的机会是不是有限的？我觉得现在这个子仲，徐老师有一个环节，我得给你讲清楚。嗯，你现在养老的钱不是你挣出来的，社会给你提供的。你知道你，比如说你现在的钱，你知道你现在的养老金谁在给你支付吗？我现在你现在的钱单位要给你每年你只支付，比如说啊，你上一年工资比如说平均是五千，嗯，那么今年要按照五千作为基数，你的单位要给你拿20%啊，你自己拿8%。那我在之前工作的时候，我的劳动努力他并没有足够给我钱呢、是啊，你这是劳动创造价值论、现在现实不是这么回事，社会有很多没有创造出价值，到时候他们也需要养老，是社会要负担，东西方都是如此。嗯，就是你交的税收，假如社会要负担，因为而且你的钱，你的钱可能就去养别人，更不懂。这里边就涉及到什么呢？就是说，一般的来说，一个人不是一个人的工作啊、你工作多少年就可以享受养老了呢？一般来说，三十五年到三十五年。所以在这个年龄，假如你是20岁参加工作，35年之后55岁。对，嗯，在这会儿的时候，你在享受下一茬人在赡养你，所以在这个过程，但你还是没有回答我为什么要50岁退休呢？我问你，就是有一个问题啊，你这我咱们先把这问题谈完。你在美国，你要如果不供到一定年限，你拿不到退休金。对啊，对不对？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提出让50岁的人实际上退休就给更多的年轻人去让开工作，哎，你的工资就拿一半。啊，但是他在这个里边就没有明确，我50岁退休之后，啊，65岁再拿退休金，嗯，那这期间我，他的谁来养我呢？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工作位置少，我们的人口多，所以人呢到了50岁就不要工作了。哎，就给年轻人，就给年轻人工作，但是那个50岁的人又没有养老金。那他怎么活呢？15年，就所以就文涛就说出来了，你去男的去当园丁，女的去给70-80岁的人去洗澡洗脚、这就是杨教授的这个观点，荒唐不值一谈，不值一谈。不是，为什么我看到的一些分析啊，又讲啊，实际上杨教授只是不懂得群众的心理，但是他讲的呢，似乎是非常专业的话。所以我也不明白，你们都没有过专业在哪里吗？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潍柴动力凤凰大事业，77年前，红军长征的步伐在陕北吴起镇结束。这里是中国仅存的红四区域，既是中国革命的落脚点，也是中国革命的出发点。刘志丹等人与这块根据地的创建息息相关，他们的故事至今仍在陕北传唱。碧血丹心，刘志丹与陕甘红军记事，星期一开始，凤凰卫视中文台。饮酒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暖江，古井共酒。
这个以房养老呢，人家是两个顾虑，一个顾虑就是说跟道德有冲突，就是很多小孩啊还在弱势呢，没有买不起房子，眼巴巴指着你爸爸妈妈将来这个房子留给我了，你现在把这个房子变卖给保险公司了，我们子女又没了，会造成道德问题。第二个人，有的人担心说，本来这个老人的这个抚养啊是社会的责任，是国家的责任，对，你现在把它推到房产的市场上去呢，国家就推卸责任了。所以这两条要是能够克服的话，那个以房养老是行得通的。嗯，哎，你说问题从实际上讲，你像我最近老去那个西方社会主义国家是吧？有些像什么加拿大呀，或者什么的那种，那就哎，是不是因为就是说道理上应该是这样，对，国家应该管公民的养老，对，但是实际上我们目前的财政状况呢，是我们管不起。中国为什么管不起？中国的财政状况这么好，钱这么多，为什么管不起？现在的财政状况啊，就是我们里边这个社保预算只是占一部分，所以这部分里边很大程度上这个体系是必须要设看到是三块，所以现在你得看富人、穷人、一般人和包括不同职业的人，商业保险支撑一块。现在在社会养老，比如富人他不会弄你那社保，咱们现在谈养老主要是社会承担中底层的，不是你我或者杨教授这样的，所以你一提问题为什么这十五年干什么的，我也答不上来。对，因此在这种情况下呢，富人都是走商业保险连带投资，你那些什么什么 AIG 那多活跃啊。以房养老应该纳入商业保险这个范围。不是，你听我说，这是一块儿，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国家的这个社会保障，现在在正面打仗，每个月在企业里提个人要交的啊，是社保预算。对，所以这部分呢，我们分成两个账号，一个是个人的账号，你自己有一个社保账号，还有一个公共社会的账号，它是要调剂的。嗯，再一个就是企业年金，就你所在的不同的公司每年他给你掏一部分，你自己也掏一点，由企业去买股票帮着你找商业化运作，它是这么几个养老的模式。单靠社保活得了吗？活就一般的人来说，我现在每个社会都想让他活，甚至活得更好，但是现在看来我们国家现在就产生争论了。从年度预算看，比如说我们去年社保的收入收上来的可能1.9万亿，支出可能1.6万亿，当年是够了，但是就怕比未来。这种情况，一个老人拿社保拿到多少钱？一般来说，假如现在一个70岁的老人，他之前工作了几十年的，他退休的时候可能有几千块收入，他社保能拿多少钱？所以现在社保问题也就产生了这个所谓双轨制，争论特别大。啊，什么国家机关的公务员啊？对，现在人们很多就争论，就是说我企业的员工啊，我还交这个钱呢。我先把你公务员不用交啊？对对对。我把他这问题得回答了，就是拿多少钱的问题。就他要根据你工作的年限，你的工资的工作的时候收入水平，就假定说是中等标准，基本上按照国际惯例说，一般替代率就是拿退休金，像这一部分养老金这部分是你的在工作的时候一半。你就算吧，有的3000的拿1500，基本要达到。但我们现在可能那就还行了。你觉得还行？那除了这一块呢，现在大家在说呢，就养老金在欠账。就过去那些年我们国家没有这个制度，老人也都在老，过去都是国家都这样。这刚商业化一市场化之后，你的意思说老人增加了以后国家这个钱就不够了是吧？不够了，就是实际上不是说我们花的钱是我们自己挣的，不是，这一代一代的，一茬一茬的，我们现在干的是为上一代，那些给我们党给我们国家干一辈子的，那会儿他没有，人家把一切献给党，他没有养老金，从来没提过，一切献给党了。对，咱们这一代人就得给他们做贡献。对，所以才延带出今天这个所谓赡养比几个养几个的问题。对，就这么这你明白了吧？这讲这点咱们把它讲明白了。我还是不明白，就是说，咱们觉得他们那多少个万亿去投资啊，盖那么多那种大项目，浪费那么钱，那些钱可以划过去吗？你现在那个话题是另外一个话题了，那就是国家投资不动就是马蹄，就是这个财政里边啊，它有几个预算，有公共预算，有资本经营预算，还有社会保障预算。咱们现在谈的只是财政里边保障预算这一块，它更多的是要政府卖地收入那么多钱，不划一点给老人，像话吗？这个地都是人民的嘛。没错，
对不对啊？无论如何，所以你不要以为体制改革只是上层的事情，跟每个老百姓都有关系，跟每个人命都有关系。你这那你要那么说了，就是说中国投入在教育方面的，投入在医疗方面的、养老方面，那都是少嘛。这是医疗方面更跟级别有特别大的问题。这些所以养老的问题，不过我回过头来讲了，我们那些不去讲它了。你们觉得那种房子抵押拿钱行不行的？我觉得我是这么想，就是这个叫什么呢，是以房养老还是养儿防老，这个一个是文化观念上行不行。现在很多人可能不太接受。我觉得只要一有法律保障的话，文化观念不是大问题。文化观念再有一个呢，就是技术细节。现在这个以房养老这个事儿呢，它是在我印象里是又是美国人先干起来的，在上个世纪80年代，大概是纽泽西。香港也有啊，它最早起那叫逆按揭，哎，就是对，等于是反按揭了，对啊，就是你把房子做，比如说60岁以上、60平米以上的地价还得好点的房子，那银行给他抵在那儿，他每年等于给你付。是吧，付到一定年限按一个比例算。但它中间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你活多少长，寿命到多少长呢，跟保险公司有直接的利益关系。那当然。就是说你今天给了他的，他比方说你200万的房子，他每个月给你1万吧。那你要是活了10年的话，那保险公司就赚了。你要是再活50年的话，那保险公司就赔了。那么这样的情况下，我们有什么力量可以保障保险公司的巨大的资本力量不渗透到医疗系统来危害这些老年人？那么我是非常阴谋论看法的啊，因为老年人到后来他的医疗保障系统，他人到了一定的时候，你送进医院看病，连子女都搞不清楚，连他自己都搞用这个药，命都搞不清楚的。但是这个时候你的命牵涉到巨大公司的财产的话，我们的法律能不能公正地保证到公民的这点利益？你明白我的意思没有？所以这里面是发生过这样的事儿，就是说他喜欢保那些快死的老人、生病的老人，那完了以后一死，房子就、他就归银行了。对、所以这套制度，我们国家如果说要法律公正是非常重要的，要移植以房养老这个事儿的话呢，恐怕得改一下。对，是吧？你这房子你就不能这么反按揭了。对，是吧？你比如现在有的老年人确实挺惨，这一辈子就买这一套房，啊，买完这房之后没过2年死了，房子留下还不知道，就比如说不知道遗留给谁了，也可能是给子女了。所以如果在这种背景下，能够在他们老龄化之后，能够拿这个房子，或者是卖掉，或者是抵押不改变所有权，他能实实在在的拿到一笔钱，是定量的。而不是说死得早的谁，那就是银行保险公司就赚了，活得长的这个反而就亏了。不要造成这样这种情况。就房子的价值跟那个老人的生命一联系的话，我们怎么样防止这个中间会有一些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我们现在的高房价是一个暂时现象呢，还是个能够永久把它计算下去的资本呢？换句话说，我对银行保险公司来说，您今天的房子给你估价是500万，这个房子是不是一直会是500万？万一我们经济出了泡沫，中国目前97年房改到今天，我们只在看涨没有跌过，但全世界的房产不是这样的，都是有涨有跌的。中国现在只在体尝资本主义的好处啊，没有看到资本主义的坏处，没有直接尝到。我们还没有经历房价的大幅跌落，一旦房价出现大幅跌落的话，那些跟你付按揭的那些公司也不要破产了吗？这个问题是怎么样考虑的？这个问题最近任志强又说了啊，说只要土地政策不改变，房价他认为一直一路向上涨。这是违反经济规律的。假如我们房产税清出来，它肯定跌。现在我们就是没有找到一个能对付他的一个人，这思路都有。方法都有，只是用不用。现在不用，你用这招，我们家先得披露，我不愿意披露我们家个人财产，我掌权呢。那这房产税要出来，他任志强他必败无疑。你认为房产税不出？我真的写过微博，你看看啊，是吗？是吗？好，叫板任志强，咱们去一下广告。没问题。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在资讯化和网络化时代，国际谍报战花样翻新，领域扩大，效率高超。
高新科技已经取代人工成为谍战的主要手段，美国等发达国家已经有能力对全球每个角落进行全方位无死角的情报侦测和收集。大数据时代的谍报战是否会使个人完全失去隐私？对各国的安全将构成什么威胁？中国如何应对这一新挑战？红花郎环旅大战略，星期日晚上凤凰卫视中文台。好，就以房养老，房价将来跌了怎么办？房价肯定是有涨有跌，这不可能是一路上。但中国目前是一路在涨，所以在这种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一个就是我们应该回避掉像这种直接是跟房价挂钩的这样的，说把这个房产像我们说的反向按揭，到时候归银行的这样的做法不行。第二个，你听我说，因为这里边除了你说的问题，还有一点。就这些保险公司今后银行可能会拿着一大批房子，嗯，是吧，他们这房子怎么处理，这也是个现象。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当然作为经济学家来看，你既然敢推这个金融产品，因为这个以房养老实际上有很多是涉及到金融问题，对，不仅是经济问题，你应该做基本的形式作为预测。嗯，那这里边的预测也就在你的技术手段上，比如说你按揭每年给他多少钱啊，就大家是吧，这里边风险大家都承担了。但是就今天我仍然坚持，我们可以提倡以房养老，但是不要按照美国这种反按揭的方式，或者说我们就这么推，这技术问题解决不了。以房养老是个好思路，老年人从自己现在住的房子搬出来，或者出租那个房子，或者卖掉那个房子，拿到一笔钱到老年公寓来开拓我们的老年产业，老年的教育，老年的文化，这思路是对的。所以老年健康产业一定是一个大的产业。现在很多人搬出老年公寓，你知道吗？是啊，所以我说对不对，这也叫以房养老化。那个房子很漂亮，但是相对便宜很多，其条件就是说住到你死，而且你知道就归那个业主了，就是说。而且我再提议说一遍啊，从我目前接触几个案例啊，比如说我夫人，我岳母他就去了，他把那房子他是卖掉的，他卖的那150万每个月得到的，就是包括他的收益啊、理财啊，包括他自己还有一定的工资，2000多块钱足以支付，所以他很满意，在那儿环境也非常好，那是北京一个相当好的。我总照顾他照顾的好不好呢？也比较满意，很满意。总比这机构这种老年公寓要大发展。你知道他们就说这个杨艳随啊，讲到这个问题啊，他就是说呀，事实上在现在很多养老院里。他说事实上就有年轻一些的老人呢、伺候年老一些的老人这种现象，他说这是客观事实，他也有这么一说。不过他那种大幅提前退休年龄这个方法绝对不靠谱，这个不太理想化了。在中国还得考虑到中国人的文化里边的东西，我到这儿来之后，美国的志愿者可能会很多，但是在中国这样的现象，我好不容易退了，你再让我去到那儿再去干活的，我刚给儿子干完，接着为您播出，刚给国家干完，儿子也不希望自己的妈妈老在给人家洗脚，对，这种文化没完全形成，对。